白天上班嘛，晚上在家里吃完晚饭就带小朋友过来溜一溜，刚刚在这夜市转一转坐一坐挺舒服的。夜幕降临，放下白天的烦恼，来沙头迎接一场属于你的夜晚狂欢。肉串在火焰上起舞，河粉在汤汁中遨游，陌生或熟悉的复杂香味混合，挑逗你的鼻腔，唯有触碰味蕾，方能安抚那躁动的多巴胺。那今天就是在 KKY 那边逛街，然后出来找吃饭的地方，但是那边都在排队，我们想找个地方坐下来，然后就来到这里了。灯火微蕊，城市夜空星罗棋布，跟随律动，让心灵也得到一场自由酣畅的舞蹈。夜色迷离，手捧一杯佳酿，与三两好友把酒言欢，不虑过往，不惧将来，只想当下。就我还挺喜欢我们这个营地的，就是性价比也很高，就很平价的东西，然后味道都还不错，而且这个地方又离我家近嘛，稍微天气凉快点，这个地方是非常舒服的。而且他每次比如说周五他会有露天电影，然后还经常有活动。在恣意的笑声中，为生活注入新的活力与激情，吉他与歌声相伴，赏夜色，听凉曲，忘却一切烦恼，只剩快乐与自由。放下包袱，尽情体验夜晚的新奇与美好，治愈疲惫，让心更加充盈。在沙头，越夜越精彩。